舌顶上颚三部曲，开始经常呛到，还是打呼、精神不振吗？守护美貌的运动，现在来守护你的健康了。舌头可不只是支撑脸型、维护美貌啊，它最重要的功能是吞咽和呼吸。舌顶上颚就能够保持舌头强壮，舌头强壮就能够将食物顺利往下送，不易呛咳，也能够减少打呼、睡眠呼吸中止症、高血压、心血管、脑血管一堆疾病。舌顶上颚不只是脸型的秘密，更是我们老年期吃得安心、呼吸顺畅的长寿关键。因为我知道更多健康养生的诀窍。